Hello， 大家，我们今天要干嘛呢？冲浪。没错，有没有冲过？没有。今天呢，我们要让 Bobo 来挑战看看，一天的时间里面就在浪板上站起来。这是老板，这是老板。好，我们今天的女教练呢是我们的启奇教练。启奇，浪龄多久？三年。好，讲到今天要麻烦他，你的教练是他。对啊，教练就麻烦你了。该不会是要杀吧？不会再喝海水。不跑不会让你翻到水里，然后我浪龄十年。我以为你站上去那个板子会沉下去。我很年轻，就会走到海边就累了。不行，至少要踩到水。我们今天来的是海盗冲浪。为什么要叫海盗冲浪？因为我们老板的长得很像海盗，应该要多一个新技能了。然后我们在划水的时候可以稍微挺胸一点点，这样对，然后划水，然后你会感受到浪把你。上来了，好，跳 ，nice， 很厉害，对，少林武功，这样子，对，有一点松，因为这个下水之后会再稍微松一点，给我们绑紧一点，对，这样，那 OK 的话，我们就可以下水，可以，好轻哦，怎么那么轻？哎呦。挑战成功哎！教练，这个学生怎么样？不错啊，学蛮快的。看多辛苦，哪里受伤？你看腰、屁股 ，OK， 两个膝盖撞伤，有看到？还可以，有成功就好。这是很好玩，对不对？充满了挑战的一个活动。嗯，对啊。那如果大家想要来海边冲浪的话，可以来找我们的琪琪，海盗冲浪的教练。谢谢教练，谢谢。我们下次见喽。好，拜拜。拜拜。